各位泰港的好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为大家讲解的是，保时捷都会留一个非常恼人的异音给每一台保时捷，泰港也不例外。它在左后车门在开关的时候，会有一个金属的碰撞声，非常的大声，就好像啪啪啪啪啪啪，非常的固定频繁。这台泰港也不例外。经过我们的修正之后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经过了反复的测试，恼人的金属碰撞声已经解决，还给车主一个安静的使用方式，也还给车主一个保时捷应该有的品质。